班主都很厉害哦。哇，挂了，对啊，班主都很厉害哦，可以再继续的，对。很厉害，太厉害了，嗯。刚过关是玩淡水阿哥，之前就玩过，还蛮好玩的。所以连赢两场，结果换小梦一直死，大概换十几次了。小梦不要只看片，要多玩游戏啊！你好，你好。恭喜下一位。因为那个炮比较少。好像炮。好，失败了。哇，加油加油。已经知道那个颜色就会。对。你饿。就局裤，这是个裤子的牌子吧？可能打电动的技巧不纯熟，所以一直没办法过关。应该没有，我觉得应该是裤子，可能有点像皮包。做个动作，一二三。谢谢谢谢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先看看，先在这一个电脑街上面绕一绕，然后看看有没有猎物的可疑的人，然后往捷运站前进。那有啊，注定离开他。猎物已离开。下一关键。现在猎物是从光华商场出发，他现在往西边走。对。它有点偏南，所以我们先到台北火车站。如果它真的往南，我们就坐那个往新店线下去这样子。如果它往北，我们就往淡水线跑。它继续再往西了，准备到这边。这个是。东。西门町。西门町去过了。西门图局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要先上去。现在在。襄阳路、怀宁街、重庆南路这边，28很多卖书的那里，又往这边跑了。它现在离捷运西门站很近，我们要就先过去，先往附近去。汪永义，下一站西门。现在应该是坐缆线坐在那边看猎物的，动向。对，那他发现猎物是在扁豆板过几天，所以他们又在上海，所以跟我们碰在一起。刚刚我们玩他们一班车，现在他们又跟我们这班玩一班车，现在可以在他们再下车。云东百货。
到了。位于西门闹区的远东百货，在经过大规模的整修之后呢，如今店内不但有宽阔的动线和空间，更进驻许多精品品牌，绝对是喜好流行事物的人士要去好好逛逛的地方呢。在这里，两队要依照提示上网查出 Sofina 的化妆品专柜，并向专柜小姐学习正确的化妆方法，关注审核通过即可过关。好，来，列队到，列队到了。那我们这一班呢，我们大家的就是我们的提示，来，看，来，来，走，哪一个化妆品的专柜？那进去以后呢，会有更刺激的挑战等着你们呢，哈哈哈。是真的。加油！现在两队是一起，非常的刺激。是的。收兵啊，收兵啊，那是自身的。正常。走走走，加油，拜拜。请问一下，资深党员会的？资深党。哎，我们是那个蓝蓝炫彩是你们的产品吗？蓝炫彩。哎呦，现在两队。嗯。正常不是资深党。对啊，是资深党吗？哇，完了！大家对化妆品牌都不是太有研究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你在天边，他不可以告诉他们答案。加油！来了，列队了。对，坐队了。稍等哦，来，你们现在就是来到Sofina的一个化妆品专柜，然后你们现在要做的呢，就是学会如何彩妆。不是，是这种。是不是？我们再找。加油！再找一找，再找一找。猎人队是否能找到正确的关卡位置呢？五位参赛者，你想淘汰谁？只要投下残酷的淘汰票，周周都有机会拿到幽默的奖金与奖品哦。详情请见活动官网 wifi@taipei.tw。啊，在这。恭喜恭喜，来到那个我们第三关，现在是示范，对对对，现在是示范，也是示范过后面那个。我第一期很简单，直接把它好。好好，是化女装还男装？女装哈。然后跟妈分彩妆师，就是稍微告诉他们一点技巧。我觉得这一组比较占便宜的地方是女生，但是女生完全不会化妆，不会化妆，对，就是感觉是男生出血完蛋了，因为都是被化，而且你们要记清楚他要什么颜色。我懂，我懂，我懂。他记得好了，还是我给你画？好好。好美啊！好美啊！你知道今天不应该包服。而且妆还蛮爽的，我说看哦，还蛮适合的。哇。OK， 好 ，OK 了。那睫毛嘞？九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，来九。哈哈哈哈哈！恶心的感觉。对，只要自己到吐的。啊，这边皮肤其实很好，这边皮肤是那种白里透红。开始了，同学。哇，很快，一块阴影的粉底。厉害。哇，他现在上的是粉吗？粉饼。哎，看男生化妆就很开心。因为他好像你有发现手指会翘起来。有，你手指指甲油好了，擦一下。好，眼睛闭起来哦。好了，就大胆的涂吧，大胆的给他涂上去。你的眼线仿佛飞了起来。要看一下，看一下后面怎么样？要看一下哦，要涂一下哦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在这里。在画眼线的时候，蛮需要技巧的，因为他必须从。画在蛮里面的地方，也皮蛮里面的地方。那个毛，那个毛，正确的学名叫做睫毛膏。第一次被男孩子画，感觉蛮奇怪的，很担心他会画不好看。